但是不能把中国消费者当日本人整啊。今天我必须得吐槽一下骨头鸟，如果这条视频莫名消失了，说明我受到某种神秘力量的控制。之前在很多场合还有视频里呢，我一直在说这个品牌很好因为作为户外品牌金字塔尖的存在，它对于新材料的开发、新工艺的改进以及款式的设计，是所有服装品牌都在追赶的标的。哪怕有些地方它做的不好，在有些人看来也是对的。这不马上要准备出趟远门嘛，我寻思我缺一个30升以上大容量的背包，于是呢就在各个品牌的线下店逛了一下，对比一圈之后发现还是鸟的包比较适合。那有的人可能会觉得鸟的东西都很贵，包肯定也不便宜其实相较于他们的衣服动不动就3、4千、5、6千甚至7、8千的，鸟的包在线下店真的不贵，一个10几升的背包才1000多块钱像这种大容量扩展之后能达到35升以上的才2000多。 Nice。 其他品牌呢要么没有这么大的包，如果做到这个容量，基本上价格呢也差不多，而且鸟的品牌力摆在这里摆着，所以呢抠吧这个包2000多块钱也就买了。在这里说个知识点全品类品牌它的鞋子和包是在同一个价格带的如果说你觉得一个品牌的鞋不错，如果它有包的话，包也不会太差。同理，如果你觉得它的包很好，如果有鞋的话，鞋也不会太差。在买单的间隙我在店里面逛了一圈现在鸟的衣服基本上价格是普涨软壳防晒卖2000多衬衫1000多块钱T 恤1000块钱左右，便宜的有几百块楼上的城市通勤系列外套3、4千起步，基本上呢比同楼层其他户外品牌同类型的衣服呢要贵1倍到3倍，这个呢能够接受，因为鸟现在属于轻奢品牌，而且它的产品力和品牌力摆那摆着。主打产品硬壳冲锋衣4000多、5000多，最贵的7000块也差不多，因为现在国产最高端冲锋衣也要卖到2000大几，它比它贵1点几倍问题也不是太大。直到我逛到楼上的 Valence， 实在是绷不住了。一件黑标Gore-Tex 的冲锋衣，没有任何款式上的创新和材料上的进步还有工艺上的不一样，卖8000块，一看产地江苏太仓。一件超薄的 Gore-Tex 黑标的风壳卖7500，一看产地江苏淮安。那个风壳全身的胶条透在外面然后跟我说这是现代都市精英喜欢的风格。上身之后全身的胶条痕迹真的好看吗？我知道 Valence 是日本设计师，但是不能把中国消费者当日本人整那这时候有人要说，你买不起可以不买嘛，何必要吐槽别人呢？在这我想强调一下作为一个高端品牌的高端线，用差不多的材料，更差的工艺，更低的成本而且没有什么创新设计，卖更高的价格，难道仅仅原因是因为中国土老板太多了吗？有道理。作为鸟的高端线它被无数的品牌甚至一些做仿品的去模仿，而模仿的主要原因仅仅是因为 Valence 卖的贵。要说正品自己做的都莫名其妙，那仿品穿上更加是一言难尽，这是一个拉低大众审美的动作。最后我想强调一下像这种新型的东西不降价千万不要尝鲜，同样的钱你可以去买到更多正常的衣服。如果你还想了解更多选择衣服的标准，可以给我点个关注，记得关注再走哦。